絕大部分經期不規律都是因為排卵困難引起的。排卵困難呢，即是說那個排卵的次數減少了，因為排卵次數減少了就自然少了機會可以成孕，所以都是引致不育的其中一個原因。最常見排卵困難的原因呢，就是卵巢多囊症。另外其他荷爾蒙失調，例如甲狀腺素或者催乳激素的失調，甚至乎一些生活習慣，譬如個人比較肥胖、壓力比較大，一些飲食的問題，例如有厭食症，都可能會引致排卵困難的。而年紀大的女士最常見引致排卵困難，就是因為她的卵巢功能衰退，引致到不規律性排卵。女士年紀越大，為何越困難生育呢？其實就跟我們的卵巢的功能息息相關。我們一出世就已經儲存了所有我們一生人有的卵子，隨著女士年紀越大，卵子就會流失的。除了流失了卵子之外，卵子擺耐了也都有機會會變壞，引致到卵子裡面所包含的 DNA 或者染色體會有出錯，這就會引致到困難生育。而懷孕之後亦都要容易流產、染色體不正常或者畸胎等等的情況的。卵巢的功能就包括卵子質素和一個卵巢那個儲備卵子的數目。卵子質素就很難做評估的，除非做試管的時候抽卵子出來，在顯微鏡之下看回那個卵子的形態。但是卵巢儲備，即是說卵子儲存的數目，我們就可以做客觀評估。一般女士就可能經期第二、第三日回來，我們就跟她照超聲波，就可以看回個基礎卵泡的數目，數目越多卵巢功能越好。另外都可以抽血的，抽血就有兩隻抽血的方法。第一就是我們比較傳統式叫做促卵泡激素，又是經期第二、第三日要過來抽血的。這個激素如果那個指示越高的話，那就代表個卵巢功能越弱了。另外有一個新式的血我們就叫做 AMH， 越來越受歡迎的了，因為其實它任何時間都可以過來抽，還有這個指數比較穩定一點。這個指數就調轉了，如果那個指數那個數值越高的話，就是代表個卵巢全副就越好了。其實兩夫婦可以考慮先做試管嬰兒療程，再將胚胎冷凍，等到他們真的覺得在合適的時間想去懷孕，才再將這個冷凍的胚胎解凍放回落子宮度，從而成孕的。那個好處呢，就是因為其實我們做試管那個成功機會率也都是根據當時抽取卵子那個兩夫婦的年紀而去決定的。即是說我們冷凍了個胚胎，就不會隨著我們年紀那個衰退而減低它那個懷孕那個機會。而做試管嬰兒療程，其實那個科案呢，就是我們首先要跟女士去打針，去刺激卵巢製造卵子，然後呢要將卵子抽取出來，在實驗室那裡精子卵子結合，再形成一個胚胎。只不過呢，當我們今次呢就不會將新鮮胚胎放到子宮裡，先冷藏，然後等到合適的時間就去解凍放到子宮裡。其實原來我們每一個月都會叫醒了一些我們叫做預備卵泡，其實他們每一個都有機會生長的，只不過我們身體的荷爾蒙只可以給一個生長，而我們打針就是將這些預備卵泡都誘發了它，讓它們能夠成熟，所以就可以一次過就抽多於一個卵子了。因為我們其實不是先使未來錢，這些預備卵泡平時若果它真的不生長，身體都會流失了，所以我們就不會引致提早更年期了。